那雅雅回到台湾之前，在台湾的任务已经达成了吗？会不会回到中国之后又有新的任务呢？那更重要的是，刚刚奕尚哥也说了，奇怪，你讲中国是万丈深渊的时候，这些蓝营立委怎么都没有说话呢？叶元之说话了，叶元之说啊，哎呀，民进党啊，如今要煽动民众对于陆配的仇恨，并且感叹台湾早就已经没有言论自由了。他说，不要说陆配都没有言论自由啊，连立委都没有言论自由了。民进党不喜欢你就罢免你，让你连立委都做不成，台湾还算是个民主国家吗？这个也没看有。他拿这篇文章在我面前朗读的话，刚好会被我呼3巴掌。第一个，他其实里面有提到，他说不要在内部找敌人，他说陆配是敌人啊。那请问你当初罢免我的时候还拍影片，意思是我是敌人哦？他也去罢你哦。支持台湾主权独立主张的是你的敌人。那来这边鼓吹要武统言论的，甚至是他教他小孩，我坦白讲，我对雅雅哈那个就是长那个样子的啦。但问题是，他教他的小孩去拍那些抖音短片，什么四川舰啊、哪吒很棒啊，台湾什么我早晚收了你啊，那个我觉得洗脑小孩，对，真的是把我认为是会不是很好的教育示范呐。那叶元之，你觉得像这样子的尬拍那大谁的中配哦，不是敌人哈，我们驱逐出境，这个叫做找敌人。那请问你当初来罢免我的时候，我是你的敌人吗？那你如果要把我设定成敌人，那你要讲出来啊！我们以后就不用在那边你喝我喝啊，以后坐在那边敌人闭嘴，不要讲话。如果把你当敌人的话，他之前你们不是还会去喝饮料，还是什么当朋友的一样？对嘛？所以我的逻辑很简单，就是你不要自己他们现在的问题啊，就是把台湾跟中国混为一谈。然后还有你看我是立委啊，我连当立委都没有言论自由啊，我讲错话就要被罢免了。那请问一下，我是讲错什么话？你当初还不是罢免我，跟你有什么关系？所以这个都不是言论，这不在言论自由的范畴里面，言论自由不能恐吓嘛。对。那言论自由不能这个威胁嘛？那更严重的，它威胁到我们国家，恐吓我们国家的言论，这个还要跟你讨论？那你还在当立法委员？我对于叶元之有立法委员这4个字的头衔感到哇惊恐万分。对啊，所以我论述能力有点。为了台湾未来的主流价值观，不可以被叶元之这样子一个说谎双面人。他8月就变你。对，我们一定要，我跟你讲，我们一定要全力以赴，好不好？把他拉下来啊，连输穷关，帮桥的民众的传你要转台湾，最后一把面。叶元之下来，那我们未来才能够导正这个思想跟言论。我跟你讲，雅雅的状况有几个很特殊。第一个，她是中配，她中国人嘛，那中国人嫁来台湾。那我要跟大家讲，中国人民其实啊，看到公安、看到官员是跟看到鬼一样的，是啊，看到有钱人，看到比较豪华的车子，他们会主动的退避三舍。你可以想象，你在吃海产店热炒露天的摊子。那旁边有公安来的时候，你是会他们的那个人民是会趋吉避凶，要么头低低的，要么就搬到里面去吃，是这样子的。雅雅这几天在记者会的表现，让我认为，第一个他不怕警察，第二个他不怕官方，这个是跟我脑中的中国人民有很大的不同。还是他来到台湾自由习惯了呢？这个是一个可能，但我们现在做分析嘛，就是说我认识的中国人，他们一般应该是这样，怕警察，怕官方。可是这一位雅雅啊，以及可能有提到其他的这几个中配、小薇等等，他们的反应都非比寻常。那另外一方面呢，这一阵子的台湾的反制啊，除了对于中配之外，我认为更大程度是，其实我们已经讨论了10几年的。从这个红色渗透开始讲的叫做灰色空间作战，那包含这个军事侵扰啦渗透啊，资金收买啊，还有人头账户去银行诈贷，最后包含中配这一些在台湾的代理人，而我们都发现他在动了，可是民间对于战争还是没有很强烈的直觉跟概念，所以透过这样子的行为，我们也可以某种程度也是台湾民间的一个测试，说我知道人伦这个家庭天伦之乐很重要，我知道。但问题是，当它发生了癌细胞发生了病变的时候，你要把什么放在前面？对，我们要如何来这个分辨国家安全跟家庭团圆？要根除病灶，要怎么样根除呢？对，所以最大的问题其实是雅雅为什么要来台湾做这些事情，而不是我们怎么对待他。我相信你去到一个你心爱的国家，你怎么样你都会想要这边落地生根，说他的好话，然后跟他一起成长。那你最近看到那个包括叶元之啊、王宏威啊，然后他们都在讲言论自由啊，林涛昨天也还在讲，那你怎么看嘞？
我认为啦，台湾的言论自由是好过中国10000倍啦。所以如果可以的话，也希望他们去中国这个主张言论自由啦，不要在台湾只会欺负台湾人。我觉得这样子真的是很没品又俗辣。好，所以请教3Q 哦，那有没有可能因为雅雅这件事情？政府趁机来扫雷呢？因为现在呢，这个《镜周刊》就有个消息哦，说青商会的大陆委员会呢，今年1月有到中国交流，就被国台办呢骂说，过去1年 KPI 做得不好，成效不彰，今年要达标。国台办要求什么呢？青商会要鼓励台青拍片上网，承诺呢以境外捐款的方式补助，也就是抖内啦。但现在呢，青商会强调说啊，没有啦，我们没有政治宗教立场，国台办也只是希望鼓励两岸年轻人多来走走看看。没有要求拍影片等等事情，之前不是就有很多的台湾年轻人去走走看看，然后顺便说这边很棒，这边很漂亮吗？好，之前呢，这个沈博阳被攻击过一件事情啊，说对面的统战就是对面的交流就是统战，被罗志祥拿起来大做。那我在这边想要替这句话再说一次，对面的交流就是统战。他们只要提到他们有几个名词，他们很喜欢玩这种变化，比如说跟台湾交流，那实际上是谁管的？统战部管的啊。这跟台湾呢谈这个叫做融合发展。那融合的背后是什么？就是两岸一家亲。他们其实都是在发明新的名词，在玩这种文字游戏。今年呢，台中这个有一个国小棒球队参加了他们所谓蓝台这个棒球交流赛。那个蓝呐是山蓝的蓝啊，蓝其实应该就是福建平潭的简写，对，福建平潭简称蓝呐，他就把它塞在这里面。蓝台棒球交流赛，那个时候呢，就邀请我们台湾的国中小去那边跟他们打啊。你说你怎么会想到去跟中国打棒球交流赛？啊，其实就是统战行程嘛，晚上就会有官员包住，然后有一些活动，对，机票很便宜，机票就6000块来回啊。这不是跟一堆里长被找去那种一样吗？就都一样，所以他们讲叫交流，实则是统战嘛，因为吃人嘴软啊，拿人手短。就我所知啊，那一阵子我还当过一阵子统战公道伯，替大家揭露啊，这个落地招待都是6000，你被收6000以上了，就是被中间人给咚了。完了，一查下去啊，北部的某个议长啊，中部的某个什么蛙哥会主席啊，南部的某黑道公庙什么蛙哥的，结果这一些人都在赚这个钱，所以。青商会应该要自清，因为我相信青商会大陆委员会也有，其实坦白讲，他们年纪是在4大社团偏低的。那也曾经找我聊过可能要办一些电竞赛或垒球赛来促进台湾的一些民间社团发展但是这个指控很严格嘛，就是说，你们青商会来中国交流回台湾有 KPI，那个交流任务，在我刚刚讲的那一个前提之下，那个就叫做统战任务。所以你如果理解到这个现实的话，那你就会发现这是很可怕、很惊悚的。好，我希望青商会说清楚。我回头要讲一下雅雅他在做的事情我要跟大家分析为什么。我认为民间的愤怒比我预期的还要低一些，应该要更愤怒。雅雅在做的事情就叫做吃爱国饭，就好像以前有那个江西呢，我在中国我有冰淇淋，有没有？然后还有一些俄罗斯的主播，哇，中国好棒，中国真是太强大了。你不太适合 cosplay， 对，真的不太适合，因为我讲爱中国，我身体就会有生理反应，会有敏感的反应，会发炎，是不是？这是身为一个台独分子的。好，那这个爱国饭你要知道，除了他的官方体系，像胡锡进那一种的，他在那边每天中国好棒棒啊，然后早晚开高铁，然后统一中国，统一台湾。他除了胡锡进这种名门正派的人出来是名正言顺的赚。大部分的抖音小红书那些的，他们都必须要怎样走偏门，因为他除了要吸引小粉红的注意之外，还要有获得官方的赏赐认证。对，闽南党混了很久也一直好不容易在有疫情的时候，他才爆红，然后才有官方业配，然后才让全国演出的机会。对，所以他前面也是有沉潜很长一段时间，为了要吃这个爱国饭他们就必须想出非常夸张的言行跟荒谬的脚本。他讲的越扯，那大家就会觉得越爽。记不记得有一阵子有一群中国人很喜欢跑去厦门拍？你看
这就是什么金台高速公路，对，很多人我们都知道不可能，然后以后可以什么搭什么车，然后来到台湾什么之类的，地下铁道什么歌的，我们台湾人看都知道不可能啊，他们会信，因为他们就是越扯的越信嘛。那今天他爱国饭吃这一口爱国饭吃到台湾来，我跟大家讲，刚好无独有偶啊，美国有一个网红叫做索马利，他做了什么事情你知道吗？他从头到尾都只用嘴巴哦。他只用嘴巴，他跑去日本，他在坐电车的时候问日本人说：“你听过广岛跟长崎吗？你听过广岛跟长崎吗？我丢2个小蓝海给你哦。”然后旁边的这个乘客看不过去，才指责他，被日本永久出境。第二站跑到以色列来访问他的记者、警察啊，他就自己跑去那个可能比较严肃的地方、比较前线的地方，他就跑去问说：“要不要跟我开心？”我可以改变你的下半辈子哦。我最后讲，他到南韩做什么事情？他跑去舔慰安妇铜像。后来啊，韩国的网友啊捐钱，说：“你们有谁去打他？我帮他出律师费。”然后后来他被打3次。上个礼拜宣判有10年的刑期。人家韩国看到侮辱他们国家的人是这么愤怒，日本永久出境，以色列也驱逐出境。台湾的现在居然有国内的立委。再跟他讲说这个叫言论自由，我们头坏去了，是不是啊？